你给我买的这个裤子，能大一码吗？这已经是最大码了。能退吗？没事儿，没事儿，裤子我拽一拽就能穿。哎，汪硕送了你一条蛇，你养了7年；我送你一条裤子，你能穿7年吗？你如果只给我送这一条裤子，我能穿一辈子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这条裤子不够好，让我再另外买一条呗？你小金库里还有多少钱呢？哎，你别打我钱的主意啊！薇薇，你真是一个磁铁公鸡。什么意思？不光一毛不拔，还从别的公鸡那里吸毛。你白天不是说咱俩不是一家人吗？不能让你白吸吧？你要干嘛？哎，等一下，我今天晚上公司有事儿啊，我要去忙。公司有没有事儿我能不知道？放开我，放开！对，我觉得这样的话应该会让他更舒服一点。是，挺好的，你就按这样的方案搞，然后怎么舒服怎么来。好。让谁更舒服啊？客户提要求修改，这不又改回第一版了。想什么呢？我在想啊，这么美的夕阳，身边的人却不刮胡子，有碍观瞻喽。你干爹我荷尔蒙旺盛，早上刮了。哎，你管谁叫儿子呢？小粗包是你哥。哎呀，别拉我了！哎，就会在这里秀恩爱。跟你有半毛钱关系吗？师傅，听我解释。解释什么？你还拉我？哎，好了，有人。哎呀，小帅，别喝了。你他妈别管我，都他妈别管我！不是我的错，不是，跟你没关系，都不是你的错。我的错。没事，不是我的错。哭过了就别想了。你别偷看我的密码。慢点，这是我家，我知道怎么做。来，小心，小心头，慢点啊。酒，行，我去倒酒，你等我。酒，酒来了。哎，慢点，还行。慢点啊！来，干杯！干杯！小心，慢点。怎么了？你为什么这样对我？
我怎样对你了？不要对我这么好。为什么？因为啊！哎，祖宗嘞！没了。对啊，我查过了，人家谈恋爱就要出来逛一逛，可不能继续在家待着了，快被你弄死了。人家那是异性恋。哎，别看手机了。哎，陪我聊会儿。哎，给我！先生，这是一款神奇的情侣手表，你看，一块手表调整时间，另一块手表的指针也会跟着转动。即使相隔千里，2块手表也能同步运转呢，很神奇吧？哎，真的，你快看。他不喜欢，谢谢啊。谁喜欢你啊？你啊？怎么喜欢啊？你看你手。等我一会儿，我上趟厕所。行，去吧。厕所不是在……哼！哎呀，想买手表直说呗，找这么俗套的借口。哎，回来啦！走吧。怎么了？你真的就是去上了个厕所啊？不然呢？走吧，给你买外套去。走。哎，你真的买了？怎么给我带上的？你以为就你会那2下子？该给我买衣服了吧？买。走。走。今天一定要把它精力耗尽。你不是说要给我买衣服吗？带我来这儿什么意思？先运动，双手打开。吸气，呼气，走，出发，热身。秋收冬藏，四季变化也和你呀。行，等着瞧，你先去游20圈。行。先抱一会儿。你干嘛？有人看着呢。我知道，我就想跟你贴上。以前我和约什么？就越来越觉得你现在没个阵型了啊！哎呀，一直都没正形。松手，松手！嘿，嘿，无所谓。嘿。
喂，东西已经到了是吗？行，行。OK， 我现在就回去。OK。走吧。哎，那你先来公司，晚上和你说。可以回家了吧？我忽然想起来公司有点急事儿，我得回去处理一下。那我开车送你，陪你加班。不用，我自己能搞定啊。走了。我靠！你怎么来了？我不能来是吗？也不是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我给小粗包做的生态箱。之前做那个因为材料不够，所以做的比较小和窘迫。现在材料够了，新家的空间也挺大的，我就想给小粗包换个新的。你看这个老木头，这个叶子，这个木头，你看仿真的生物头骨，像不像一个浓缩版的热带雨林？我查过小粗包的蛇种，他一定会喜欢的。你傻子吗？痛不痛？不痛，贴2天创口贴就好了。我说你这几天怎么鬼鬼祟祟的？对不起啊。对不起。石成，我现在还没有适应男恋爱，但是我脑子转得够快，我相信用不了多久，我肯定能变成10佳男友。你啊，已经是了。奸夫，看招！没事啊，不管他，别动。别，直哥，哥，人啊！慌，人！1、2、3，走！哇，好刺激啊！嘿嘿。
是你来的。他说想叫你出来聚聚。他回来干嘛？多半是回来抢人的。你可要看紧吃手，白月光回国的杀伤力，不是一般人能顶得住的。喝口水。你看到了？我看什么？要追，赶紧去追，要不然没机会了。不是你说，我追谁啊？我记得某人在别人生日上说过：“别让我再遇见他，再遇见他，我一定弄死他。”哎，吃醋了？怎么可能？是，我之前觉得弄死他是很解气，但是我遇到了你，何必浪费这个时间呢？少跟我说这些漂亮话，你有本事你现在就把它解决啊！不是，你就这么喜欢自虐是不是？非要按你心里的想法爆发你才满意？哼！对，我就是喜欢看你炸毛。那可让你失望了。你放心，我心里已经没有风了。孟涛，你他妈还敢来！小帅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小帅，小帅，当初是我错了，放开我！小帅，我错了，你放开我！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是我该死，是我对不起你，小帅。当初我不应该为了娶领导的女孩就把你甩了，更不应该为了把你甩了使用那么卑鄙的手段。我错了。我承认，当初的一切都是我设计的。那几个男的都是我花钱雇的，你其实根本就没有跟他们发生关系，小帅。我就知道，你个垃圾！小帅，你不是想知道真相吗？这就是全部的真相，我都告诉你了。我现在视频也拍了，道歉也到了。我发誓，我保证，我以后再也不这样做了。我发誓，我再也不这样干了。小帅，小帅，你能不能让你那个朋友放过我吧，好不好？跟他说说好话，放过我吧，好不好？放过我这条狗命。小帅，我不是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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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小帅，让你那个朋友放过我吧。你在说什么？什么朋友？别碰我！就是你那个姓郭的朋友。他说只有你原谅我，他才能放过我。我这条烂命不值一提。小帅，这样，你看在我们好过一场的份上，你让他放过我好不好？让他放过我啊！小帅，求你了，求你放过我。孟涛，你还是个人吗？你他妈就是个人渣！你之前污蔑我的时候，你想过今天吗？你之前伤害别人的时候，你想过今天吗？人都是要为自己做过的事情付出代价的。你可以道歉，但我有不接受的理由。是，小帅医生，是我不好，我不是人，我是垃圾，我不是人，我是垃圾，放过我！你操！你滚啊！妈的，让你滚没听见啊？
走！小帅，对不起，顾少，我已经道歉了，放过我吧！放过我吧，我已经道歉了。你说你去出差，就是忙这事儿。谢谢。没事儿。哎，你说什么？谢谢？你嘴里还能说出人话了？那你再说一遍我听听。再说一遍。你这一拳，你这是要打死我呀你！还好我健身。哎呦我。你是什么时候知道的？这个嘛，大概是从我关注你的那天起。哎，你能不能别装纯情了？真不适合你。起初我觉得你这个小医生蛮有趣的，总想来逗逗你。江小帅，我记住你了。行，好。阿姨，您吃这个就行。小帅医生，帮我看看这个手机怎么没有声音了？啊，您点这儿，点这儿。哎，谢谢小帅医生啊。后来，我发现你是个温暖而善良的人。刘王，帮我查个人，叫孟涛。江小帅就是因为这事儿差点自杀，然后被警力箱搬这里的。当我知道你曾受过那么严重的伤害，依然还能温柔地拥抱这个世界，我就决定帮你杀死那个敏感和自卑的过去。不是我的错，道歉，让他给我道歉，让他给我道歉。睡吧，你放心，他欠你的，我一定会让他一笔一笔的还回来。承不承认？错没错？啊，我错了。行了，先别给他打死了，啊，把他拉过来，起来。知道为什么打你吗？说话！我知道。这件事情拖了这么久了，是时候做个了结了。顾先生，顾哥，顾大爷，我知道错了，我求你放过我吧，我以后绝对做个好人，绝不再犯。我已经得到报应了，我求你。报应？哦，等这条视频录完，记得去找江小帅，把你当年做的所有的事一五一十的告诉他。陆少，你没有资格跟我提条件，照我说的做啊，否则我就是你的阎王爷。说吧，把头抬起来。之前学校里的爆料都是真的，我不配为人师表。多年来，我一直借着老师的身份，与多名男学生交往。曝光他就完了呀！我以探讨项目为名，把他们骗到办公室。许愿吗？祝我们万事顺意。一定让你如愿。Trace of footsteps hanging
你他妈不是人！你把大黄龙给杀了！王硕，从你干这些事开始的时候，这些事都该死。疯了！这是有毒的。你不知道吧？其实人也是有毒的。你的嘴还是那么甜。我没事。你他妈是真疯了！师长，你只问我为什么走了这么多年，你从来没有问过我为什么会和郭成宇做出那些事情。喂，你是张丽雅的儿子吧？我是。你赶紧来医院一趟。好，我马上过来。吃吃，真有你的，挺好。这趟油钱没白花，不晚，一点都不晚。我还没有陷进去，我还保持清醒。谁能抵得住白月光回头啊？早就知道你靠不住，我也没有多投入感情吧。是，我绝不会这么轻易放过你。你怎么在这儿啊 ？Good morning。我他妈把江小帅家的地址给你，可不是这个目的。可我就是这个目的啊！
我走了，拜拜，宝宝。赶快滚！他怎么会在这儿？你是气他和我睡呢，还是气我和他睡呢？你说呢？哎，昨天那么晚了，总不能不让他住这里吧？你以后少跟他来往。我告诉你，像他这种人，谁知道他到底想要干些什么？之前跟我要你家地址，还跟我说什么第一次见你的时候就很喜欢你，想要给你寄些吃的。谁知道他……而且你还让他在你家过夜，我都没有在你家过夜。小帅，我后面可能要出差几天，但我发誓，真的是公司的事。好。对了，你听我说，汪叔要再来，你可必须给他开门，更别说让他过夜，听见没？好。无所谓呢。你的人来我这儿找干嘛？他昨天不是跟你在一块儿吗？他昨天9点多就走了呀。然后去哪儿了？然后他就去找你了呀。找我？回家公司。薇薇，你昨天去哪儿了？回家，陪我妈。不可能！怎么不可能？薇薇，你昨天有没有去我之前租？来一趟办公室。咱俩就不能把话说明白了是吗？你是不是看到什么了？我应该看到什么？薇薇，你听我跟你说好不好？说吧，昨晚怎么没回家？我昨天晚上没有回家，是因为我去见客户了，对不起啊。
对不起，又是对不起。以前让你说这3个字，跟要了你的命似的。现在3天说2次。喂喂，我一定给你解释这个。多大点事儿？你去谈客户，我应该高兴才是。您就不能听我意思吗？你那么着急出院干嘛？哎，在医院耗着也没什么用。大琼知道了，该起疑心了。这阵子辛苦你了。吴总，有客户说想见你。谁呀？王硕先生。王硕。对。让他进来吧。哎，好。你好，我是汪硕。